好了，你我可以踩吗？没有，没关系，要等红灯啊。好啊，好啊。不然现在绿灯这样踩刹车，危险。哎，对，我们刚好这边回转，你踩到车就知道了。有录到吗？有啦，这很大声啊。对啊，就想说那个声音我也不知道到底是什么状况。